埃菲尔要下暴风雨了，看看这天，可怕。那边还好，埃菲尔一会儿你就要变成洛杉矶了啊！跟你说，一会儿你可别哭，就知道问。能不能走慢点？小鸟，走了走了，小鸟叫，走呀，走呀，嗯，你想在这儿听一会儿啊？听懂人说啥了吗？